4天前，医生给我诊断的是肺炎，CT 片子上显示的，没说我得脑炎呢。搞笑的是这2天文案不会写，我就是咳嗽，我脑袋没毛病。姐妹们，你们给我按照症状诊断一下，我这得的是什么病呢？可鲜了。好吃。昨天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跟老邓头说，想吃点汤汤水水的东西，这样嗓子就能舒服点。你刷碗吗？那你刷吧，我去和面去。喝点热水吧。这个季节刷碗就得搁热水。虽然说我们10月10号供暖了，是外边的天也降温了，只有零上8、9度，晚上都要零下了。我一做面时就得用这厨房小帮手。和面机在我家立下汗马功劳，快2缸面粉，一缸是200克，按照和面机这个盖子上面添水，按饺子面和面的比例添水就行。和面的时间是15分钟，添凉水就可以啊。用这和面的15分钟时间，你可以做饺子馅儿、包子馅儿。今天我这是馄饨馅儿。刷碗的老邓头最帅，不吱声就在那刷。快递的小帅哥给我送了一箱虾滑，是一搞活动多囤点，放冰箱里冻着就行，随吃随拿，过年就不用买。这个虾厨房的虾滑1年只搞2次活动，虾肉大于95%的含，618一次，双11一次，原来199 8盒，活动价格199 10盒，外还可以参加平台的满减活动。喜欢吃虾滑的姐妹多囤点啊！这一盒是我前天直播的时候打开的，这个虾滑没有防腐剂，这一盒就解冻1盒，解冻时间长了放外边它就发红。说我是不是脑袋有病了？刚才我拿那块肉，昨天晚上拿出来解冻，打开一看是块里脊的皮，根本不能做馄饨馅。下次再买肉回来，在保鲜袋的标签上写上字儿。没招了，我又拿出来一块馄饨的肉吧，搁绞肉机绞更方便。这个博主说把这个盖套上，到时候你就不用刷了。我试试啊，一试这个方法不适合我这个绞肉机。套完了之后盖不上，招了我又拿下来了，还是按照原来的方法。今天我绞着个肉，一顿馄饨吃不完，绞完了拿出来一半，放冰箱里边冻上，下次再吃的时候就直接拿出来拌馅就行。就饺子这种有小颗粒的，一顿的量正好放1包虾滑，包饺子呀，包馄饨呀，虾滑粉丝汤或者是涮火锅都可方便了。绞好的馄饨馅里边放上葱花、生抽、盐、味精，再抹点胡椒粉，起到去腥的作用。最后再少放一点水，我又搅了1分钟，这种程度就和好了。搁了这肉馅可鲜了，这味道还能看到虾仁的颗粒状。这15分钟的时间，馄饨馅和好，这会儿这面也和好了，铺上揉面垫儿。往出一拿面的时候，面和软了。你看，我说我这脑袋有病吧？和面的时候没按比例，我今天犯的第2个错误。这些面我用一半就够，我和多了。你要嫌和面费事，你就在超市买馄饨皮儿。我家没买过，每次都是自己做。那个馄饨皮儿吧，里边不知道添加了啥，就一点也不好捏。我这脑袋吧不会思考，这馄饨皮儿又做大了，又得从旁边绞掉一块。这几天感冒了，就处于蒙圈的状态。就是啥也不能干了，我感觉是被感冒给我打回原形了。老邓说你总说人家不敢开始拍短视频，你这不也一样吗？一点小毛病给自己困住了。这句话提醒了我，不要给自己生病找理由。今天状态不好了，明天再拍吧。之前有小姐妹跟我说，萱姐我社恐不敢出镜，我生活太普通，没啥可拍的。我也会苦口婆心的劝大家别想那么多，先拍了再说。真到自己身上才明白，那些社恐的没内容的不过是我们害怕失败的遮羞布，就像我现在一样，宁愿刷手机看别人更新，自己也不愿意动手。那汤就放点紫菜，放点盐和味精、香菜末，再倒点香油。能吃猪油你放点也行，我家老邓头讨厌猪油。最后再抹点胡椒粉，馄饨汤快了一点，烫出来香味儿。你总说生活太普通了，没有内容可以拍。生病了，老邓头帮我洗碗，给我端汤，一条不都有人看吗？咱们老百姓的生活哪有那么多大事儿？早上怎么跟孩子斗泳让他上学？我今天不小心把面和软了，还不都是这些鸡毛蒜皮的小事儿呢？我先咬一口啊，我先咬一口看看。小炭芽，可鲜了，好吃。姐妹们一定试试这个虾滑馄饨，可好吃。看我能不能端到地方啊！来，虾滑。哎呀，这叫啥馄饨呢？反正你尝尝吧，就是虾滑鲜肉的。我这是几鲜呢？这嗓子。好了，这个是你的，这是我的，这俩虾的。连我包那都是有口的，但是我看最近网上特别流行这种，觉得这玩意儿吧，流行是流行，
我觉得没道理，还是煮饺子了呗，对不对？对，有道理。饺子也有这么吃的，叫汤水饺。那你就把我这视同汤水饺。我这馅儿怎么样？挺好。我感觉可鲜了。我刚才吃了一口。我这个选手是第一次调这么好吃的。好吃。我这感冒了就适合吃这种。清淡一点，有汤有水。对，这种汤汤水水的，那个吃完了这里边一热乎，这里边还好受点，要不然可难受了。如果说那些让你犹豫的100个理由，从来不是阻碍你做事的难题，那就是你自己给自己设下陷阱。你要跨过去，你会发现做自己没那么难，做短视频也没那么难。